即时新闻综合报道，中度台风珊珊持续朝西北移动，明8日晚起将侵袭日本关东地区，请前往日本民众注意。另外，目前位于菲律宾东方海面的热带性低气压持续发展，最快明天成为第14号台风摩羯。AJ 日本提供，星座名，未来路径需留意。根据最新资料显示，第13号台风珊珊今下午2点的中心位置在北纬 31.2 度，东经 143.8 度，距离台湾逾3600公里，以每小时18公里速度向西北进行，朝日本东方海面前进。明晚起影响东日本地区，预计台风中心周四、9日将从关东附近掠过，周四周五风雨影响最巨，而目前位于菲律宾东方海面的热带性低气压持续发展，该系统目前距台湾东南方约1500公里，由于缺乏明显引导气流，移动缓慢，日本气象厅已针对该系统发布烈风警报 GW， 最快在明天增强为今年第14号台风摩羯。在天气风险公司担任分析师的吴胜宇指出，未来路径预测相当分歧，需等待后续高压的变化才能确定它的动态。若太平洋高压伸展与韩国附近的单体高压合并，形成东西向的高压脊，准摩羯不排除大回转往西北，甚至更偏西方向移动接近台湾附近的可能性。未来需要多加注意其变化。